刘培元的英文教室正确发音篇，我们看进入呢是 admission， 重点是这个 ip 啊，它不是 admission 啊，它是发 ip 带耳的音 admission 啊，不是 admission 啊，这个也是一样 admit 啊，准许 admit。那这个青少年是。Adolescent 那当然呢，老外他分两种，一种是 adult 啊，一种是 ad， 像这边是 ad 啊。那因为音标呢，有的时候不同的人也会念不同破音字嘛，那都可以接受啊。那我们一般不是念这个音，一般是 adult 啊，加一个啊 adolescent。它重点是这个一呢。它是半卷舌 adolescent， 所以这个音不好发啊。半卷舌 ad， 那不卷舌是舌头往最前面 a， 那大卷舌像蝴蝶是舌头放在很后面 ad， 那这个是刚好放在中间啊，不前不后 ad 啊。这所以前面是蝴蝶音啊，大卷舌，这个是中卷舌 adolescent。那这个呢是采取 adapt 啊。它重点它算是 O， 所以这个英文呢它单字它的字母呢它发音是不规则的啊，所以自然发音不自然，英文发音就不自然啊，没有自然发音，不自然啊。当然你说自然发音有它的道理啦，因为很多字是那样子念法，可是它也不自然，因为很多字它就不是那样子念法。那你说像五根手指头，你远远看好像差不多，五根手指头你近看哇，五根手指头差很多啊，长短差很多啊，就差不多这个意思啊。所以英文你说自然也不能说它一定错，可是它真的也很不自然，所以你必须要慢慢去熟悉去适应。而英文发音它没有一个标准，没有一个共同原则，像电脑语言机器一样，哎，每一个字 O 就是发 O 的音，A 就是发 A 的音，没这回事，它乱发乱七八糟。真的你英文越好，认识的字越多，你就发现它真的没有什么规则，你硬要弄什么规则，那也只是大概顶多六七成吧，那百分之百。可是你不能说你就学了六七成，那很多字你一念就完全念错了，那老外就会笑啊，或者听不懂啊，这很麻烦。所以自然发音就当做一个入门初学一个辅助啊，但是一定要跟学生讲，有原则必有例外，它不能涵盖所有的啊，它只是一个简单的归纳而已。它是 adapt， 它是 O， 它发 R 的音，卷舌的 R，adapt。那这个成年呢，它有两种发音，那这边音标写的是 adult， 但是呢，发第一个音节也可以 adult， 所以这个美国人两种发音都有啊。像美国人一般念是 adult 啊，但是英国人就很多念 adult 啊，所以这两个都可以，这边说明一下。那我们一般还是念 adult 啊，它这个是 R 的音，可是呢这个 R 很特殊，它后面跟 L 它就变成，本来是好，我们照这个好了 adapt， 本来没有 L 的话是 adapt R， 它加一个 L 就变两个音念在一起，就变得有点 O 的音 adapt 啊，或者 adult。 好，那我们除了那个除了我们学习它正确的发音以外，我们也顺便学习一下英文它的意思，用英文的情境去了解意思。所以这边故意不写中文，就大家不会养成依赖中文，因为你依赖中文以后就会文字障啊，就会受中文的影响，所以最好进入全英文的环境，就大家可以慢慢熟悉一下 admission 啊， permission to get in 或者 to enter 啊，准许进入啊。那这边是多一个句子啊，两个句子。Her silence was taken as an admission of guilt 啊，她的沉默啊 ，silence 是不讲话，沉默 ，was taken 啊，被采取就是被认为了啊，被认为是一种 as 当做一种 admission 啊，一种承认，就是有罪的。承认，那当然了，这边我们说他是进入啊，但是呢我们字要比较灵活啊，你不能说承认的进入，就
这个犯罪的进入啊，他就承认啊，所以这边应该再加一个什么 confess 啊等等承认啊，所以他也是承认的意思，除了进入也是承认的意思。You don't have the admission 啊，这个就比较标准。You don't have the admission to enter this building 啊，你并没有被准许，你并没有准许权啊，进入这个建筑物啊。这个就这个这一句就跟字义啊，它的 definition 它的 meaning 就一样啊。那前面这个比较远一点。You don't have the admission to enter this building. Admit 啊 ，allow to get in 啊 ，admit。当每一个字都常常会有一字多义，那我们这边主要是讲发音，所以一字多义都没有，我们就找一个最常见的啊。但是还有别的意思，它 allow。To get in 啊，准许进入，当然他也是承认啊，就像前面 admission 除了是进入以外，他也有承认的意思啊。There were no windows to admit air， 啊，就是我们没有这个房间里面没有窗户，死的没有窗户，都墙壁，还有门而已啊。那门平常关着的嘛，就这个房间呢没有窗户，让 admit。Allowed to get in， 不能让空气进来，不通风啊。这个房间不通风，也只有门，门又常常关着，没有窗户啊。Adolescent 啊，就是 adolescent 也可以。那我们一般是念 adolescent， 第一个音节比较多，所以它这个这边它的音标也没有错，只是说破音字嘛。中文有破音字，普通话有破音字，英文有破音字。那我们一般是念 adolescent， 它是名词。啊，他的意思就是 a teenager 就是青少年，在13到16，当然也有人说13到17了啊，或者也有人讲12到17，就差不多那个意思。因为这个法律上只有规定成年人啊，有的国家18，有的20啊，啊等等的啊，所以但青少年法律上就没有啊，对对，法律上只规定，比如说假设18以下就是未成年，18以上成年人，就这样分啊。啊，所以这是一般的生活上的一个习惯性的讲法，就原则上呢，13到16啦，或者17等等啊，就青少年。She doesn't understand emotional problems of adolescence， 啊，她完全不了解呢这个青少年的情绪上的问题啊，因为青少年嘛，我们说青春期嘛，青春期比较叛逆嘛，啊，比较叛逆。因为他似懂非懂，很多事情他懂一半又不是全懂，所以他的见解就是很矛盾。小孩子什么都不懂，都要听大人的。到青春期他可能认为说，哎，我也懂很多了，为什么一定要听大人呢？大人讲的也不有道理，他就开始搞不清楚啊，就是登短郎啊。从小孩子到大人之间过渡期，他就很多事情他脑筋会很乱啊。She doesn't understand the emotional problems of adolescence， 他完全不了解青少年有的问题啊。Adopt 是采取，就或者同意啊 ，approve formally 啊，就是正式的同意或 accept 或者接受啊。当这边是这样子了啊，但它另外也有啊采取的意思。那比较注意的是 adapt 啊，如果换一个 a adapt， 所以常常英文呢它差一个字母，有时候一下子看不清楚。So adapt 就是改变改编啊 ，adopt 就是采取或者是同意。The committee adopted his suggestion 啊，这个委员会啊采取了他的建议啊，或者同意啊他的建议啊。所以我们中文讲同意跟采取有两个意思啊，在英文上面好像差不多。Adopt 或者 adopt 它是名词。A person who is fully grown up， 一个人他完全 grown up， 我们说变大人了，成熟了啊 ，grown up。那通常呢，他用啊 be 动词后面加过去分词，就有一点好像被成长了，所以他是习惯性的用法。我们中文说他成长是自己成长，怎么被动？那英文习惯用 grown up 啊，就是因为你是在别人的监督下、别人的教养之下成长，你一个人成长不了吗？你可能饿死啊，没有人教你啊，大概这个意思。You are an adult and please do not be so naughty anymore 啊，你已经是大人了啊 ，You are 你现在已经是大人了啊，不要再
naughty 就是顽皮淘气啊 anymore 不要继续在了啊，你已经大人了，不要像小孩子一样无理取闹啊。那我们就是最后再把那个正确的美语发音我们把它带到句子里面。 Admission, her silence was taken as an admission of guilt. You don't have the admission to enter this building. Admit, there were no windows to admit air. Adolescent, 或者 adolescent, she doesn't understand emotional problems of adolescence.Adopt. The committee adopted his suggestions. You are an adult, and please do not be so naughty anymore. 好，我们最后玩一个小游戏了，就是我们设法念快一点也可以。那我一直强调，我们不需要念快，念清楚。但有人说念快比较酷啊，比较炫，可以。那你如果要念快的话，你字至少呢，你音还是每个咬字要清楚。它中间有一些断句啊，停顿的地方还是要保持住啊。那我们这次稍微念快一点，但是看看能不能还是一样啊，字标准，断句清楚。Her silence was taken as an admission of guilt. You don't have the admission to enter this building. There were no windows to admit air. She don't understand emotional problems of adolescence. The committee adopted his suggestions. You are an adult and please do not be...Not anymore、啊、所以就是要快也可以，但是要清楚、啊、如果不是很有把握，我们宁可说念的速度正常一点，甚至慢一点都没关系，但是语言嘛，它是沟通、啊、就是能够讲得清楚、啊、是最重要，所以不必太去羡慕有些人讲得很快、啊、快不一定是好，很多老外他其实讲的 也不是很快，他发音得很清楚。那欢迎大家订阅、分享、留言啊！这一集讲到这里。